我们也稍微设定一下要多少要停2000呢？2000，哎呀，1000就好了啦。哎，哦，1000啊嘞，这几千啊，你是要我练啊喂？来1000啊。大家好，我是艾克，我是马脸。光头今天打正城赛特哦，今天的那个讯号是跟上次一样，山海经哦。这个又有三宝饭了。来爆水，吹嘞！最近抖音很红哦，我夸掉啊！来山海经，虽然20块而已。还要再接一个。爆水是什么讯号？爆水不是讯号，爆水只是那个80，我们那个压注是80。对，那个爆水。抱歉，那个泽安，这个爆水那是是源自于大陆抖音啊。是吗？对啊，它有个就是爆水来那个锤子啊，爆水。 2倍，来，捉姐，哎，靠压波加掉，哎，还我们亏，有倍数，哎，还亏，哎，我们有200倍。金的上下才可以给哦。这2天难打啊！你是你们都已经垫那么多分了，难打2天了，不能让我们踩你们尸体吗737囤好了，真假的？737， ？737我找一下上。 ，737。哎有737，啊来啊，玉成帮我囤好了，谢谢玉成，我最近有先买一把。感谢玉成的尸体。 OK， 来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回分率就知道了。哇，玉成哇，玉成你买不够多，你垫不够多。哇，玉成，哇，3倍券，玉成你垫太少了，你垫太少了，玉成，感谢玉成的尸体，你垫太少了，玉成。就买没滚开啊！没困起，没困起。哦，没困起啊！没困起啊嘛无表我无多啊，还是我扮冰冰冰冰的歌给你听，你用唱的，还是对，还是我用唱冰冰冰冰的歌给你听。眉飞色舞，爱的，先让他自己进名哦。哦，好啊，不然我们打一下那个海浪士啊，要吗？海浪是，反正看到讯号我们就接着买了，然后海浪接着打了，海浪是接着打。我们短用海浪士找。哦哟，哎，我买72的。好了，拐一下啦，运气那个金额改一下。主金的有。哦，嗨，山海经啊。回本。山海经。终于爆了，山海经，等下都买72块套。各位山海经，再下一个，好不好？再接一个，再接一个就好。一个都不给我接，没关系，33000，还行，有那个啦，有回本吗？凹错了，还没到今天的本，快打回水上了。还不知道山海经的讯号的，私信我们官方来了，选一个你不敢的姿势啊，69。双宝饭没什么用。我买56的啊，现在都不要买整数。今天的心得，来，刚我被修啊，来修起来，被修啊，修给绿色，好像要搭到回分期哦。来红色，有，黄色还有吗？黄色有了，这2个，黄色有了，来弓箭有了，弓箭来2个，弓箭有了，靠腰啊，快点，回本。这个是双宝饭，很干净啊！我跟你讲，这个时候怎么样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嘞，你在干嘛？我跟你讲，你要干嘛？我刚才想说要给他那个赛特 shock 没有 shock 到，那个，什么意思？上级哦，上级耶！好家在我们是用海浪式我们水上了，水上了，各位兄弟，抱歉了，下播，拜拜，下播了，看几啊，不要照啊，接完那个平转100倍球，要换一下，来733，旁边有个64%的好来1732。A few minutes later， 我们怎么又回到这个数字？对啊，为什么？刚不是有往上爬了吗？对，就应该下播了呢。这个500块哦，5把。
这班到底是安怎啊？好啦，变3条好啊，北水就好啊把。水啊！直接调来调去，个卡迪啊。这啥讯号？调整会输。山海经，山海经。还好吗？哎，等一粒。大粒的有无？哦，大粒个有无？蓝色先来2粒，有红色来紫色来2粒。紫色当来啊，2粒。会使。啊无迄把酒。无加葱过来一个，加加时间的。哦。有咩干呢？有咩干呢？他怎详讲的？什么？重者讲调整会输。想要打进免游哎。你说海浪是一把？不像海洋是一把打进免游。好，帮我们海浪是一把，反正我们现在金额也是在这里，我们也稍微设定一下到多少要停。2000呢？2000？哎呀，1000就好了啦。2000给他吹了。2000太狠了啦。金8两，4两拨千金，半斤8两，要买吗？不要啦，都走到这条路哎，了。是因为妈的嘞，想骗我买哦，想劝退哦。想劝退啊？他想劝退啊？他想劝退啊，想要叫我们。哎呦哎，要进，进，来，再一颗，最右边。哎，what the fuck？哎，哦，1000啊嘞，这几千啊？你是要我那个未？我咧骗2万几啊嘞！哎，1000啊！哎，1000啊！哎！哎，爽赚！他妈的，赚10万！他妈的！虽然等一下，还没爆分，等一下10万！看超恶！看你娘，我这快吐了！看我超恶！我来按！哎，你他妈的爆手！他妈的！爆手汗！看你妈的，我快吐了！我操！可以，开始啊！我操！我快吐了！还没爆分，先赚10万！先赚10万才。不要3，哎，没有3这边就有，没有3边就有。来，背出球来，背出球，紫色来。哎呦！攻进有！看你娘！What the fuck！ 下播了，抱歉兄弟。兄弟，我跟你讲，这抱歉，这真的是看你俩，哎，安内啦，我mega了，第一转就给你mega，还给你55倍，他们就不要让我接到，看你这有种不要接到，接到了，来，蓝色修起来，蓝色，有绿色还有吗？绿色来，绿色还有吗？没有。他妈的这个不行了，看你妈这超爽下播了，我累，看你妈这超爽，要再见，看他妈小5000块，押解去，看他小5000呢，幸好刚刚有坚持，刚刚停对500多那时候，对，还有坚持，还行啊。我让各位就是海浪式的魅力就在这里啊，就是用最小的本金去往上蹭。而且刚好撑到最顶点。刚我真的有惊讶到，做个总结啦。今天讯号是打山海经啊，讯号打山海经，然后当然最后往上报是那个海浪式打法。海浪式打法是这样，就是我们一定要设到一个资讯，不可能是你2000，然后一直按到归零，不可能。对了，还没有进免油，我们就要回到一开始。那海浪式打法，如果各位想要知道配注怎么配的，欢迎私讯我们官方 LINE，好不好？那山海经还不知道讯号也一样私讯我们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我是海高。